而人气很旺，歌手范范这个巡回演唱会唱到北京哦。那么小天后孙燕姿来当神秘嘉宾，大陆艺人汤唯，还有新婚的奶茶，以及大 S、汪小菲通通出席了。台上台下万人大合唱，气氛相当嗨。我要你知道。范玮琪一首动感歌曲开场，现场上万粉丝大合唱，一首接着一首的经典歌曲，歌迷听得好过瘾。范玮琪的北京演唱会吸引两岸众星捧场，奶茶和汤唯穿着简单的 T 恤，虽然戴着帽子，头压得低低的，还是一眼就被粉丝认出来。而大 S 和汪小菲一起出席，更是引起一阵骚动。当神秘嘉宾孙燕姿登场，全场更是嗨到最高点。孙燕姿一连演唱两首歌曲，和范玮琪在舞台上蹦蹦跳跳，直接粉碎怀孕的传闻。两位新婚人妻台上互道祝福，而台下也刚刚新婚的奶茶更是心情大好，和汤唯两个人一面跟着唱，一面跟着节拍舞动，坐在音控台旁若无人，玩得好开心。而大 S 看似玩得愉快，汪小菲却是一直酷酷脸，像是心事重重。新婚的范玮琪当然不会忘了老公，还有见妹，对，今天也谢谢他。演唱会结束，范范感动地向歌迷几度下跪，感谢大家的支持。中天新闻胡启仁戴绿北京报道。